一分钟带你了解本剧精彩内容。于显阳酒后寝子不治，心下焦急，索性潜出车库查看究竟。岂料领事馆防备森严，他刚一露头便被哨兵发现。双方交火，于显阳被逼入领事馆，继而发现被枪声惊醒的秦子。此时于显阳已陷入重围，情况危殆。秦子让他以自己为人质，迫使鬼子让路。根据曾楚南留下的地址，于显阳和秦子顺利抵达目的地。尽管重伤在身的秦子已体力不支，但他依然坚持着将有关情报向曾楚南一一交代。曾楚南不敢耽误，立刻命令冼春雨给战区司令部发报。拿了点枪，外面。把我的军服准备好。是。铁蛋，一起吞来！来人呐！都给他，快走！快上！铁蛋，不是说好了八点吗？怎么这连院子都没出去啊？别管那么多了，听着，你现在用枪指着我，慢慢走出去。没子弹了。我有一把枪。天助我也！誰か中国語を。ちょっとだけ。彼と話そう。そういった。弾丸切れもう分かった。さっさと降伏しよう。はい。里面的人听着，我们已经知道你没子弹了，赶紧出来投降。你这个是打蚊子的吧？能行吗？这是女士手枪。もっといい。我们已经知道你没子弹了，赶紧出来投降！放屁！爷爷有的是子弹，不信你过来试试。南投一趟。それは、おじさんが談話が多い。バカ。そういった。俺が彼と真剣勝負だ。里面的人听着，我们的武士要跟你单独决斗。那就来呀，爷爷等着呢。喂，我们的。現れたなら彼を撃つぞ。はい。お前、彼を誘う。少给老子耍阴谋！就这两下子，还想跟我玩啊？后退！要不然我一枪毙了他！后退！快点，都给我下去！司令官からの命令、撃つな。彼を放そう。下去！谁在开枪？司令官，救我！年轻人，我是大日本皇军华中派遣军司令官松井，我以我的身份向你担保，只要放了秦子小姐，我立刻让你出去。老鬼子，我也不瞒你，我是专杀小鬼子的于显阳，你给我听好了，今天我让这个女的送我出门，出去以后我会把她还给你，这事没商量。原来你就是那个于显阳，
你既然听说过我，就该知道我说一不二，让你的人把路让开。都给我站出来。家人把枪放下，放下！去医院？不行，我不能去医院。日军的新任司令官已经到南京了，他们的第十三师团正在准备过江，还有很多情报，我必须马上见到曾楚南。可子弹还在身体里面呢，这可不是开玩笑的。先帮我找个地方，把弹头拿出来。找地方？这可是日租界，我这两眼一摸黑的，我哪里也不认识啊！我停车，前面有家旅馆。还往哪里走啊？啊！就在这里。这可是小鬼子的地方，可靠吗？行吧，你说可靠就可靠，反正也是没地方去了。吉元君，亲自小姐，是我。你这是？请给我一个房间，我要处理一下伤口。好，快，里边请。来，进来。金子小姐，该死的小鬼子，他们也太没有人性了。我不是说你啊。怎么穿着日本人的衣服还往你身上开枪呢？他妈，有吗啡吗？没有。这些混蛋，我不是说你啊，我是说插把眼这个混蛋在就好了。有毛巾吗？有。姑娘，来，还算万幸，我看你的伤没有伤到要害上，问题不大，但是得想个办法把这个弹头取出来。有刀吗？我的意思是讲啊，得用刀把弹头取出来。但你这个衣服，我得。汉子，给我根蜡烛。好。报告司令官阁下。我们发现了车子。找到亲子小姐了吗？我们没有发现任何人。封锁城门，全车搜索，火药监人，死要监尸。是。田中，给小秋打电话，让他马上过来。是。谁？是我吉原。
进来吧。于先生，我这里有些纱布，也许用得上。谢谢。究竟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你就别多问了，知道的少是保护你。可是我这里也并非久留之地，接下来你们打算去哪里？能不能帮我们找条船？找条船？哎呀，可是秦子小姐失血过多，伤势很重，如果得不到及时的救治，很容易伤口感染。这你就别管了，我自有办法。哦，给我拉包月的车夫是当地人，也许他会有些办法。他在哪里？他就住在附近。把地址告诉我，我去找他。这里和秦子小姐的房间都保持了事发时的样子。小次郎，带路。是。二楼那么多房间，为什么偏偏闯进秦子小姐的房间？你先下去吧。是。少爷，秦子小姐今晚要回国，按照她的吩咐，8点钟的时候我来接她去火车站，结果却发现秦子小姐惊恐万分地坐在那个地方，而司令官躺在这里不省人事。什么？司令官在秦子小姐这里？是的，司令官，他只要一喝酒就会变得有些反常，接着外面开始响枪，我就把司令官搀回了书房。等等，可谓正宗的女儿红啊！哦，真是谢谢了，但是医生再三叮嘱，我绝对不能喝酒。喝点老酒没有关系啊。少羽君有所不知，我这个病症比较特殊，哪怕是沾一点点酒精也会严重发作。哦，事情到此为止。这件事情一定不能传出去。是，请科长阁下一定要救回秦子小姐。兄弟，我是吉原先生的朋友，想请你帮个忙。什么事白天不能说，非要赶在大晚上啊？兄弟，看门口这车，你是大昌车行的吧？我认识你的老板，我不晓得你听说过我没有。我叫于显阳。原来是于大哥呀，我是二毛啊。二毛？于大哥。走吧，我们进去聊。进来吧。秦子小姐，请喝水。你好些了吗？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哎，慢一点，啊，哎，秦子小姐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都是一些男女之间的私事，说出来，怪不好意思的。不不不，我能看得出来。你能忍受这样的痛苦，一定是受过很专业的训练，所以你并不是一个普通的女子。吉远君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知不知道并不重要，但有一点你可以放心，我和你一样也十分厌恶这场战争。吉远君，你想的太多了，真的。既然你不想说，我也就不勉强。哦，不过你的伤势可耽误不起啊，如果你不方便去医院的话，我可以去把医生找来，好不好？不用了，谢谢你的好意，
我的同伴他可以照顾我，啊，就不麻烦你了。啊，他人呢？他去找人了，你休息，我去等他。季远君，谢谢你。啊，二毛兄弟，哎，你去帮我找条船。放心吧，于大哥，你忘了，我们家老大就是跑船的。明天早上天一亮，你到吉园旅馆后门来接我，我要带一个人去阳澄湖。好的。三天君，你这是？杰君，你又看到一个男人和一个女人吗？女人这里受了伤。发生了什么事？女人是我们司令官的贵宾，被你个男的给劫持了。劫持？不会吧。哎，苍天君，你说他为什么会劫持？你哪有那么多废话，问你有没有看到你就说，问你有没有看到。没有，绝对没有，浪费时间。哦，杰君，看好你的人，不要让他们随便乱跑，今天晚上全城戒严，如果出了什么事，我们谁也担当不起。好，明白。走。苍天君慢走。玉儿先生，我是纪元。开始我也以为是简单的男女私情，可是没有想到事情并非像我想象的那么简单。他们是干什么的？对不起，我还没有搞清楚他们到底是哪一路的。那个女人是松井的贵宾？是的。把她控制住？是的。天一亮我就派人过去。是。于大哥，你说的吉原老鬼子到底什么来路啊？我也不太清楚，可我觉得不太对劲。你知道他是什么人吗？他是黑龙会的人。黑龙会是什么东西？是日本最大的黑帮。什么臭鱼烂虾都往这里钻。叶子梅，大茂兄弟又见面了，怎么回事啊？鬼子呀，又封城了，就麻烦你啊，把于大哥他们送到阳澄湖去。好，赶快走吧，辛苦你了。哎，上船，快！坐稳了啊！小秋科长，请。科长，大先生，
苏州红刀会的老大，苏州评弹的泰斗。本来像你这样的人物应该跟我们大日本皇军一起建设黄道乐土，实现大东亚共荣的伟大事业。真是可惜呀，你偏偏要跟我们作对。不过没关系，有一句话你一定听说过，如果不能为我所用的话，我就宁可将其毁灭。我六岁开始学艺，八岁开始跟着师父跑江湖，什么样的人什么样的事我都见过，你不应该拿这个东西来吓唬我。你小看了我这个老江湖。老江湖，兄弟们，跟我去看看。让我进去！走吧，走吧，让我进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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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行动！让我进去！进去！让我进去！走了！走了！让我进去！兄弟们，他们杀我们的人，跟他们拼了！老江湖，于谦要躲在那里。你真想找他？只要你告诉我，我就饶你一命。我这条命活活够了，不用你饶。但是我可以告诉你他在哪里。知道你不会说，不过没关系，有这么一句话你应该也听说过，狐狸再狡猾也逃不过猎人的枪口。你说反了，你不觉得他才是个猎人吗？今天干掉你们一个，明天干掉你们一双，早晚会把你们这帮畜生赶尽杀绝，还祖宗成一个清爽太平。是吗？再坚持一下啊！啊，于仙瑶啊，如果我坚持不住了，麻烦你告诉曾楚南。鬼影，鬼影，鬼影出现了。我说姑娘，你得坚持住啊，到那边就好了，到那边打一阵就行了，有叛逆亲临。知道吗？我是朝鲜人，我真名叫李琴子。琴子姐，你是朝鲜人，怎么跟我们曾长官认识的呀？我从六岁起就跟着父亲四处漂泊，最后来到上海。民国二十一年，父亲和一帮老乡成立了朝鲜的爱国团，刺杀日本陆军大将白川义则。曾楚南就是你们国民政府派来协助我们的代表。
白川义则是你们杀的呀？那可是目前为止杀掉日军军官当中级别最高的一个。如果你昨天的那一枪打中了的话，那杀掉日军级别最高的人就是你了。别去！那个什么王爷比大将军还厉害。朝香宫鸠彦不仅是日本天皇的叔父，他还是南京大屠杀的罪魁祸首。都怪贾老道非要我用他的枪。你说的是上海的贾老道？啊，你怎么认识他的？他救过我和曾楚南的命，只可惜晚了一步，没能救得了我的父亲。大宝，快啊！晓得了。大宝，再快点！哎，好，快点啊！哎。你用不着跟我兜这么大的圈子，我和你们黑龙会的那天良平多少有些交情，他临终前还跟我深谈了一次。虽然我们之间有些矛盾，但最终的目标是一致的。既然如此，属下就冒昧了。此番参见阁下，事关你身边的一位客人。我身边的一位客人，你是指秦子小姐吗？她现在人在哪里？她和皇军的通缉犯一起躲了起来。你是说她被那个叫于显阳的胁迫？不，不不不不不，她和于显阳是一伙的。这不可能，不可能，请司令官阁下务必相信，此事乃我亲眼所见。就算你所言属实，那么你此来的目的何在？难道仅仅是为了告诉我这个吗？据我所知，秦子小姐与司令官阁下交情匪浅，如果此事传了出去，恐怕有损将军阁下的名誉吧。混蛋！哼！黑龙会的人就会来这一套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一点长进都没有。说吧，你们到底想要什么？司令官阁下，请息怒。我们的首领儿玉先生打算在上海成立儿玉机关，这一计划已经得到外务省和海军航空总部首肯。如果司令官阁下的华中陆军也能给予支持的话，那你的那件私事完全可以交给我们来处理。交给你们处理，我们保证滴水不漏。你们有这个能力吗？请司令官阁下放心，我们在苏州还是有一点点实力的。在作孽啊！
陶会长，把这个老江湖关到狮子口，然后找个大夫给他治腿。哎，还有，一定不能让他死了。是，我这就送他去。嗯。可是阁下，这个老家伙留着干嘛？还不如在这里给他来个杀一儆百。杀了他，还会有第二个老大出现。留着他，群龙无首，之后不攻自破。杀了他，留着他，哪个划算？原来如此啊！要死，还是科长阁下深谋远虑。杜伟军，在，是时候可用这个地方考虑问题了。是。我前两天交代你的事情怎么样了？目前还没有什么消息。不过海军已经派出气艇前往阳澄湖巡逻，我也特别叮嘱他们要密切留意观音庙方向。观音庙，我有一个直觉，观音庙很有可能就是他们的老窝。小心啊！阿爹，阿爹，村口来了个男的，背着个花里胡哨的女人。他带枪了吗？没看见。去通知郭队长。各位，村里来的客人，大家都散了吧。于大哥，这条路再往前就是观音庙了。好，我自己过去。大毛兄弟，赶紧回去吧，现在回去怕是天黑了。哎，没事，走夜船更清闲。谢了，我走了。好，于大哥，下次到苏州来记得找我啊。盘门外码头，大毛啊。我记住了，兄弟。老乡，我给你打听个事。老乡，哎，大姐，我给你问一个人。哎，我给你问个。大爷，给你打听个人。打听哪一个？郭建功，新四军的长官。我们这个村里没有姓郭的。哎，大爷，哎呀，大爷，他说他就是这里的呀。还有位钱师傅带着个女儿从苏州赶过来的。村里也没有姓钱的。金子姐，你一定要挺住了，挺住了。我叫于显阳，是当兵打鬼子的，来找郭建功，有认识的帮我捎个话。郭大叔，村口来了个人，他说他叫于显阳。于显阳？啊，于显阳。哎，曾先生呢？从武汉回来，正和显村女说话呢，让他赶紧过来。明白。好冷。这老娘舅一
太不靠谱了，太不靠谱了。于显阳，你个臭小子，你居然敢走上门来呀！金子姐，他们来了，来了，谢天谢地。走，阿元，快，快给我准备一张床。郭掌柜，把我上次给你的潘尼西林给我拿一只。哎，我说你小子能掐会算啊，提前就把药放到我这里了。再不打一针的话，伤口感染了，那麻烦就大了。啊，少校，怎么回事？啊，亲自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亲子姐说有非常重要的情报要亲自告诉您。那她怎么受伤了？这说来话长了，我们之前……楚南，楚南，亲子，情况很紧迫，滇军六接敌送亲，出任华中日军司令，还有，他正在大规模集结部队。来，我扶你起来，把你被子带回来。对不起啊，亲子，虽然你身体很虚弱，但你再坚持一下啊。你说的情报我必须搞清楚。我知道田军六是日本陆军三长官之一，你刚才说的那个田军六，他要把日军集结在哪里，动用哪些部队？真没良心，这回让敌州李兵捡了个大便宜。谁叫人家是田军六阁下的亲信，我记得他当过台湾军的参谋长。日军参谋在对话里提到了敌州李兵，这说明他们动用的是第十三师团。十三师团？他们指望一个十三师团来进攻武汉吗？不是武汉。海军那帮小子也太惊险了，能不能从他们那儿调几条大船过来？你想得美。运输联队在对话中说要征集大船的事，这说明他们要渡江往北。往北？他们提到了广岛枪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华北的板垣师团又号称是广岛师团，这说明他们这次行动是南北协同作战，至少动用了八个师团，兵力在20万以上。看来又要打一场大仗了。还有，还有，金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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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长官，你先别问了，让他歇一歇吧。除了他刚才说的那些话，亲子还跟你说过什么？说鬼影先生。没有谁是隐形的，只要他经过，那就一定会留下影子。啊啊！春雨，你把秦子小姐提供的情报马上整理出来，立刻给武汉发报。好。受第三战区司令长官委托，我在此颁布中华民国政府中央军事委员会嘉奖令，国民革命军第88师262旅特务营少尉排长于显阳，于形势最艰苦时奋起战斗，且运筹事宜，智获全胜，故授予一等宝鼎勋章，以示其汉与外辱，保家卫国之功勋。于显阳，这里呢毕竟是敌后，所以没办法搞正式的授勋仪式，不过等回到武汉之后，我一定请司令部给你补上。是，感谢上校。上校，那司令长官就没有说点实际的？比如说我这个少尉排长往上调调。我没看出来啊，你小子还是个官迷。这不是你说的吗？
这人得对自己有要求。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不想当官的士兵，他不是好士兵，嘿，是不是？我这里还有一份司令长官的电报，本来想回到苏州以后再念给大家。既然于少尉心急，那我就给大家伙念念。奉委座指示，当此全面抗战之际，敌后情报工作尤为重要，故特此成立军事委员会特务处苏州情报站，自委任曾楚南为上校站长，自委任于显阳为苏州站行动组少校组长。此任命自民国27年1月30日起正式生效。少尉直接就是少校了。于少校，希望你能为国家再立新功。少校，我觉得我这个少校当得惭愧。要说立功，那秦子姐立的才是大功呢。我干的这件事情，连人家的零头都赶不上。继续努力。是。好了，你们两个都别忙了。这家大嫂啊，一天到晚不是鸡汤就是鱼汤，我都觉得呀，有些补过头了。来喝粥，大嫂给你熬的粥你就喝，多喝汤啊，对身体有好处啊。上校说的对，只要对身体好，不管核桃、鸡呀、鸭呀、鱼呀什么的都得吃，使劲吃，有的是，吃完我再给你弄。那我就谢谢二位了。楚南啊，听说你这两天在客串教书先生，好像还挺上心的。你知道吗？我小时候读书的时候，我的梦想就是将来做一个教授。我当时想呢，我自己能够桃李满天下，这个理想看来是实现不了了，所以我在这里啊，过几天教书的瘾，当当先生。哎呦，我突然想起来了，现在是钱姑娘在那里教书呢，她的课完了以后就是我呀，我得赶紧过去。你是说阿元当先生了？对啊，你不觉得阿元教音乐很合适吗？合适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他当先生那是货真价实的，我就是一个滥竽充数。哎，长官，你要不你带我去看一看？行，跟我一起去。哎，现在就去。你看你，一说到钱姑娘啊，你就坐不住。我是想听听客去。走吧，走吧啊！哎，我们过去了啊。嗯。核桃放这儿了啊，走了。就上到这里了，大家别乱跑，原地休息一下，等着曾先生继续给大家上课。我还没听够呢。好，想听课还不容易吗？到时候啊，我跟郭队长打个招呼，从那些孩子后面给你架一张椅子，你天天坐那里听。我这么大人，我跟一群小孩子坐一起，丢不丢人呢？哦，你还知道丢人呢？不容易，不容易。曾先生，钱姑娘，这不是于少校吗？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？我听说钱先生要上课，特地过来讨教。那可不敢当。那个，等一下啊，你们两个人呢，慢慢的客气，我得给孩子们去上课了啊。老师来了，老师来了。好，那个钱老师给你们上完课了，下面该到我了，来，拿出你们的课本来。阿元，这是我给秦子姐弄的核桃，给你留了几个。哎，你这两天是怎么了？
见着我老是爱答不理的呀。我怎么敢跟你讲话呀？你现在是少校了，身份跟以前不一样了。少校就不一样了，我还想当少将呢。到那时候你就是少将夫人了，不是？别，你是官，我是民，非亲非故的，可不敢往一起套近乎。阿元，你是不是怪我没跟你爹说正事啊？阿元，你说我到了阳澄湖吧，天天一大堆的事，你那老娘舅吧给我弄了一大堆的枪，我都天天还得修枪，还有琴子姐伤还没有好利索，我得天天忙前忙后的照顾她，所以 就没顾上。于少校，你不用再和我爹讲什么了，我们是小户人家，高攀不起。不是，少校还当错了。楚南，啊！日军的十三师团已于昨晚北上，向凤阳和蚌埠进军，这说明秦子姑娘的消息非常准确，敌人的作战目标就是徐州。你们怎么这么快就得到消息了呢？实不相瞒，新四军的军部早就从南昌迁往到了皖南，八个省十四个地区的军队已经陆续集结，所以鬼子一动，我们就死死地咬住了他的尾巴。你们不退反进，逆流而上，真是令人钦佩。怎么，不再说我们是光油不羁了？哎，我可没说过这话。曾长官，刚接到消息，我三十一军在池河西岸和日军交火了。池河？嗯。军统来电还说，我苏州站之情报及时准确，深得委座赞赏，望巩固以金钗为核心之情报网，为我前线作战发挥更大的作用。我不同意。别说金钗不是军统的人，就算是，我也不能让他去冒这个险。楚南，根据目前的战事，如果我们在日军内部没有内线的话，我们会很被动。是啊，何况秦子小姐一直在日军最高指挥官的身边，他得到的情报价值可是不可估量的。你们两个人应该知道，如果让金钗现在回去，无异于羊入虎口。曾长官，那我现在就去给上级回电，就说秦子小姐已经回国了。我再想想。你闻。怎么了？你闻不到吗？春天来了。你看我干嘛？我想起了六年前的你。那是因为我终于自由了。寸步东西岂自由，偷生起死非情愿，静息无云月上天，故乡应得重相见。静息无云月上天，故乡应得重相见。考考你，出自哪里？吴家十八拍。这你都能猜得到？你背的诗一定跟琴有关。不，是和自由有关。这六年来，我做梦都想着这一天。金子，如果我是说如果，我让你再回到那个牢笼里去，能做到吗？
38大盖，不同于德国的毛瑟和俄国墙，它的特点就是简单，便于修理，还有一个细节非常重要。别小看这个盖子，战场上可以有效地减少枪栓进土，降低事故率。原来这盖子还有这么大的作用啊！细节就是制胜的法宝。有道理。松井在帮田军六制定进攻武汉的作战计划，而他也再三跟我提起过，希望我能留在苏州。我想，如果你要我回去，这倒是一个好时机，但是有两个问题。一是鬼影，因为我知道有一份关于我的档案在你们的情报机关里存在。这是最高机密，只有军委会的高层才有权打开它。我不信这个。正如鬼影所说的，这个世界上没有谁是隐形的，只要他经过就一定会留下痕迹。更何况你们的组织也并非是铜墙铁壁，因为你们的政府里有汪精卫这样的人存在。总之，金钗这个名字必须马上抹去，万一我们的联络人联络方式落到鬼影手里，那不仅仅是我，而是我们整个组织都会受到威胁。行，我亲自回一趟武汉，把这份档案销毁。还有一个问题，我的身份有可能已经暴露了。怎么会呢？你还记得那家日本旅店吗？吉原是黑龙会的人，他不仅见过你，还知道我和玉显阳的关系。坐。这样也好，可以按照我们原来的计划行事，先把你送回朝鲜，等我把手边的事情处理完了，我再去朝鲜找你。我有一个办法，或许可以应付过去。大家回去以后啊，好好想一想，听见没有？好。秦子姐，你怎么到这里来了？上好利索了吗？哎，丫头，你怎么来了？还记得老道吗？秦子，见过道长。哎呀，什么道长啊，假的。哎，我听说于显阳这小子害得你挨了一枪，差点丢了命是吧？哎，奶奶，现在伤好些了吗？已经好多了，其实是我自己不小心才挨了这一枪。秦子姐，你别给我打掩护了，这枪就是你替我挨的。大丈夫恩怨分明，我于显阳必当结草衔环，涌泉相报。呦呦呦，大丈夫大丈夫，就你小子害的，睡你的觉去。哎，算了。于少校，你这当了官说话还一套一套的。你也知道我当少校了？我还没当面祝贺你呢，恭喜啊。哎，这有什么好祝贺的，我这个少校啊当得很惭愧。找我有事啊？我这边出了点麻烦，想找你们帮忙，所以特地来找二位商量。哦，那就这样，到我那里去聊。老道，别睡了，带着秦子姐到我那里坐一下。不是你让我睡的吗？赶紧去吧，天天就知道睡。你们今天先把这个枪栓研究明白了，晚上回来我考核。考核不过走，只有饭没有肉。回去？这刚回来伤还没有好利索呢，哪有再回去的道理啊。我说丫头，你可真想好了，这个日本人都是什么人？那都是叫花子咬牙饿急眼的家伙，这个万一真是把你那个啊什么了，哭的地方都没有。是不是那个上校下的命令？我一猜就是那个棺材板，他一张嘴准没好事。于老弟，你们的那些长官都是一样的，脾气都不小。不是你们想的那样。行了，这事交给我了，我找他说道说道，我就不信这个邪了。显阳，显阳，他就不能听我把话说完了？他是诚心的，就是想好了不让你走。我觉得我们这么做不合适吧，把一个女的往火坑里推，说好听点这叫不负责任，说难听点这是缺德。你说完了吗？
别说我这关，就你这关都过不去，我都不知道你怎么想的。我告诉你，我宁愿自己死一百次，也不愿让他受到一点伤害。你知道吗？秦子不属于我们任何一个人，他的每一条情报，每一个消息，都可以拯救成千上万的中国人。这一点，你于咸阳，我曾楚南都做不到。道理我都明白，可我想不通，保家卫国，那可都是大老爷们的事儿。她一个孤苦伶仃的女人，你说你折腾她干什么呀？我没有想折腾她。当她跟我说她的身份有可能暴露的时候，你知道那一刻我心里真的是松下了一大口气。我想这下我终于可以把她送到后方，送回朝鲜去，让她远离这场战争。那就这么定了，明天我就这条船把她送回上海去。你做不到，你不了解她。既然她去找了你，就说明她已经拿定主意了。你知道吗？她跟我说，从我们的国家被侵略的那一天起，我们的生命，我们的自由，就都不再属于我们自己。司令官，根据海军的情报，我推测武汉特工分子很可能就藏身在阳澄湖观音庙村。我想亲自带部队前去围剿他们。小邱科长，在。你要知道，你将要对付的可是共产党麾下的新四军部队。你知道他们最擅长的战术是什么？是，共产党最擅长的是游击战。当年蒋介石调动几十万部队围剿红军，但是还是被他们一路突围，最后立足延安。没错，他们那次的突围路线长达13000多公里，堪称军事史上的一大奇迹。所以你一旦和他们交手，就要全力以赴，雷霆扫雪，毫不留情。学生谨遵司令官教诲。小秋君，在。你现在面对的是一个随时可能被解除司令官职务的花甲老人，你心里必须有这个准备。不，在卑职心目当中，司令官永远是那个攻克南京的帝国大将。您的功勋必将载入史册，名垂千古。南京之战没什么可骄傲炫耀的，至于我的功过是非，随他们说去吧。我只想以个人的名义求你帮我一件事。卑职谨遵司令官指示。我得到情报，秦子就在阳澄湖。司令官，这个情报你是从哪里得来的？黑龙会，他们在苏州也有个据点。黑龙会，这帮家伙手伸得挺长，先从东北伸到华北，现在又伸到华中来了。黑龙会的背景很复杂，他们的情报有真有假，但问题在于有个叫吉原的家伙亲口告诉我，秦子很不简单。同学们，大家都要安静啊，听我说。钱老师呢教过你们一首歌，歌词的内容你们都要记住：打鬼子，保家乡，大家一条心。大家一条心才能打得赢。那么怎么才叫一条心呢？首先，我们绝不做汉奸顺民。第二，不当敌伪官兵。第三呢，
不参加伪组织维持会；四，不替敌人汉奸做事，不给敌人汉奸他们粮食吃；五，不买敌人货物；第六呢，我们坚决不用汉奸的票子；第七呢，我们要爱护抗日的军队；第八呀，我们要八呢，是我们要保护军事资产的秘密。刚才我说的这些呢，都是非常重要的问题，你们每个人都要遵守它，记住了没有，小朋友们？记住了。好，现在呢，大家把书打开，翻到第31课。好，记住我的话，大家一起把第31课朗诵一遍，然后会默写的同学在小本子上自己把它默一遍，不会默的可以抄一遍，好吗？好。好，现在听我的啊，来，我们准备朗诵一遍，预备，起。过来了，来了。你看，他们现在用这个教材呢，是共产党自己编的，通俗易懂，非常的好。不仅课本编得好，再加上有你这么一位好老师，我相信，不管多艰难，他们都会坚持下去。一定会的。青子，受凉了。要不你回去吧，伤刚好，别着凉了。再等一下吧，这么美的风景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再见到。你忘了，我们还有个约定呢，说好了，你要带我去看汉江的黄昏呢。对，我们还有一个约定。你记住，金子，你是我这一生一世最爱的女人。只要有我在，我一定会尽我的全力，让你做一个快乐的女人，幸福的女人。钱姑娘来了，钱姑娘。曾先生，你怎么过来了？找我有事吗？怎么了，钱姑娘？晴子姐，你长得漂亮又有本事，还帮了我们那么多，我真的很感激。可是你也不能脚踩两只船呀。脚踩两只船，你既然和于大哥好，怎么还跟曾长官卿卿我我的？谁说我跟于大哥好了？你还说没有？那天我都看见了，他把你抱得那么紧。那天啊，是因为我冷。冷？那个钱姑娘是这样的，当时呢，秦子受了伤，流了很多血，在这种情况下呢，身体会感到非常的冷，必须要给他保暖。如果不暖的话，他有可能会睡着。你要知道，这一旦睡着，可能就再也醒不过来了。钱姑娘，那天是你于大哥救的我的命，你就大人有大量，千万别往心里去。啊，原来是发冷啊。小丫头吃素了。钱姑娘性子直，我喜欢她。是个好姑娘。可以呀，歪把子。大正十一式，小名歪把子，一次能装六个弹夹，30发子弹。哎，我说于老弟，你小子还挺厉害啊。哎，郭长官。这大冷天，来看看，干什么去了？看看。哎呀，我这一看呀、啊，
于显阳于师傅瘦了，没什么好菜慰劳他，我特意下河摸的青壳螺丝，可惜呀，这鸡有点差，不够肥，不够大。黄酒、青葱、老姜、八角，加几个辣椒，一炒味道就出来了。哟，行啊你，可以呀、啊，不但会修枪，哎，还会炒菜，文武全才。来来来，露一手，露一手，去啊！来来来，快快快，露一手。郭长官，我今天没有这个心情。怎么了？没心情？老道，是不是你又欺负他了？我哪敢欺负他呀！我来做吧。看，还是我外甥女。哎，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去帮着一起做啊？啊，去啊！哎，怎么了这是？我哪里晓得？